在乡村的小路上，小伙子宝剑骑着自行车飞快地穿过，十分迫不及待的样子。在一个院子门口，他停下来，用手里的包子收买了门口狗，然后成功进去。寡妇春娥打开门，宝剑就冲过去把他推进门，两人抱在一起。他们进了房间，把窗户的帘子也拉上了。狗狗见状就往瓜地里跑去。春娥的公公木桑大叔带着孙子马驹在瓜地看逛，他和孙子聊着天，苦中作乐。宝剑撕回春娥丸，把给马驹新买的药递给春娥，然后偷偷摸摸地出了门回家去。春娥准备了饭菜，要给田地里的公公和儿子送去。他来到瓜地，和公公还有儿子一起吃着饭。懂事的春娥让公公回家住去，公公拒绝了。春娥拿出宝剑买的药，说要给五岁了还不会说话的马驹吃。公公听说是宝剑从县城带来的，说要不起侯家的东西。宝剑的父亲在村里是个有钱的主，放了很多高利贷，口碑不算太好。春娥听了，单给他送回去。宝剑的父亲准备为宝剑找对象，一点也不在乎宝剑的意见。夜里，宝剑又偷偷爬上春娥家的墙，发出叫声，想让春娥开门。春娥正在哄孩子睡，他觉得和宝剑保持这样的关系不妥，心酸地关了灯，好让宝剑回去。春娥把自己和宝剑好上的事情告诉了好姐妹，好姐妹提醒她要小心侯家人。春娥觉得宝剑和她父亲不一样，很是善良。宝剑又来到春娥家，把父亲要给自己找对象的事告诉春娥，还给春娥送了一把梳子。春娥一把搂住宝剑，然后两人又进了房子，关上了门。狗狗见状又往瓜地里跑。木仓看到狗狗和平时不一样，想了想，背着马驹就往家里跑。宝剑和春娥在床上说着话，春娥把自己的苦恼告诉宝剑，宝剑答应他会一起照顾生病的马驹的。木仓回到家，发现门口打翻了的玉米粒，大概猜到了什么。听到有人回来，宝剑躲在窗户边。木仓进了屋子，他从窗户跳出去，春娥给公公倒水喝。宝剑爬墙功夫不好，不小心摔下来，发出了声音。事情被木仓大叔知道了。木仓大叔知道春娥是个好人，儿子死后是他一直在为这个家操劳着，作为公公他也不好多说什么。村主任土豆从老婆的嘴里知道了春娥和宝剑的事，想好好的撮合两人。他知道宝剑比较胆小，想要把春娥娶回家会遭到父亲的反对，于是想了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。宝剑父亲因为放高利贷的原因还挺怕村主任，听到土豆跟他说儿子对春娥做了不该做的事，还是有几分害怕。在土豆周密的设计之下，宝剑的父亲为了顾全大局，只得答应宝剑娶春娥回家。宝剑去给木仓大叔下跪，最后也得到木仓大叔的同意，春娥和宝剑终于在一起了。结婚那天，两人新的生活开始了。结婚以后，马驹还是留在木仓大叔的身边，夫妻小两口感情非常好。宝剑的父亲本来就看不上春娥，嘴上没有说上，其实处处刁难她。夜深了，春娥偷偷起来回到之前的家，给木仓大叔洗衣服做饭。跟在后面的宝剑看了很是心疼，春娥在新家也要做饭，一天要忙里忙外，都不能休息。宝剑每天跟着父亲出去讨债，很是不快。他一直不看好父亲做的事，春娥给宝剑端洗脚水，宝剑答应他夜里和他一起回家，春娥很开心。木仓大叔要去县里买点东西，只能把马驹带上。路上遇到熟人，看到木仓那么辛苦地带着孩子，开始说春娥的不是。木仓大叔觉得很是为难，毕竟春娥的为人自己是知道的，他不想让人对他的在家指指点点。春娥知道木仓大叔一人带着孩子进城去，追过去看，心酸地哭了。村里的喜旺出尔反尔，说要借钱又不借，让宝剑父亲很生气。他觉得一定是春娥和喜旺老婆说了啥，喜旺才反悔的，所以又对春娥产生了意见。春娥在宝剑家过得很辛苦，觉都没睡好，宝剑就让她在木仓大叔家多睡一会儿。宝剑和木仓两人谈心，木仓觉得自己没有看错宝剑，把春娥托付给了宝剑。夜里春娥起来要回去做饭，被新公公发现，只得乖乖再回去。木仓大叔在修房子，宝剑带着包子来，还给他搭了把手。一天，宝剑父亲突然想通了，让春娥把马驹一起带回家。春娥做了几个好菜，送到瓜田给木仓大叔吃。木仓大叔觉得不对劲，把话问了出来，然后一口一口地喝着闷酒。木仓大叔通情达理，他早就知道这一天会到来，还把口袋里的钱
给了春娥，让她别断了马驹的藤。宝剑的父亲最后还是被警察带走了，母亲直接昏了过去。过了几天，宝剑父亲自己回来了，后悔的他扇了自己巴掌。一天夜里，春娥和宝剑带着马驹来到瓜田，发现木仓大叔已经不行了。木仓大叔交代着后事，春娥让马驹握住爷爷的手，最后还是走了。他们在瓜田里给木仓大叔上坟，坟前放着一个大西瓜，马驹给爷爷磕头，熟透了的西瓜嘣的一声裂成两半。故事就这样结束，春娥的命运在两个家庭中交织着。善良的她不管是遇见木仓大叔一家还是宝剑一家，都是不幸中的万幸了。相信她的明天会更幸福更美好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电脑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朋友们别忘记动动你的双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